即将开始，安全伴您同行。
始导航，前方在第二个红绿灯路口左转。限速和违章拍照，限速三十，当前时速25，限速三十。超速通过，时速37。前方在红绿灯路口右转，请走右侧车道。前方路口右转，在斑马线处右转，进入凌云路，随后150米到达目的地。150米后到达目的地，110米后到达目的地，接近目的地。到达目的地红星美凯龙沪南商场附近，位于道路右侧。导航结束了，期待下次再见。为您找到三个停车场，点击前往。如果是价格差不多的话。